学这个甜美是不是？要得。哎，走了走。不得了，不得了，不得了请森林里面的专家都来看到，一种可能呢，就可能就是它就是一种自然现象，有可能哈有溶洞，然后发出一种声响，那种声音就相当于是像刮风那种样子，然后有些时候是有可能是一种小动物的声音，然后现在就这声音的具体还是没有进。抖音。网上的声音那个是他配音的，电视的声音根本就不是，还没有找到那个声源，你们就是等待那个我们这边社区跟官司的那个辟谣吧。抖音。这个